啊，伊讲我唔对，所以呢，确定我讲这个代发出个代志，所以表示讲，你看迄个人已经头脑了，所以你无法度通判断讲这个人有康死无康死。到以前到目前为止，你要认为讲这个人有康死无康死，迄 black hole score 迄三个，你嘛是靠伊个 movement。伊若无即个 movement 就歹去个时阵，伊准知伊嘛无法度通甲你讲，哦，真个。空间感觉的舒服，我拄则拢讲过啦，吼，所以就。OK， 我就要讲麻醉状态，因为一个医生啦，伊自称伊是医生，啊，伊迄个 Jeffrey Long 啊，伊写一篇要证明有 afterlife 个高个。evidence 会高的证据，确定啊，老师咱个朋友迄个高的证据，看你只证据是毋是只证据，足有几票是啦。脑部的破，伊讲吼麻醉的啦，全身麻醉吼，伊个脑拢无咧作用啦，所以无可能有梦啦。OK， 迄就是伊个证据啦，所以伊要证明讲，所以一定是 afterlife 啦，啊无伊哪有记忆？啊，这就是足明显的脑部的破伤，全身麻醉。没有把这个脑部的活动完全把它 stop。第二个，你用脑波看看就晓得，伊唔是 flat 脑波，甚至你甲我都甲伊个脑波用到 flat 啦，但是这个人嘛，要够可能伊个 mental status， 要够 consciousness。第三 ，Kitten 我拄只讲啊，药物会改变你个脑的 consciousness。听者我拄只讲了，上尾啊，上尾啊无去，时间点。也是很重要。伫阮麻醉内底啊，因为你有法度利用讲伊记起来迄个听到的声是啥物代志，来决定这个时间当时。像我有时会做一个梦，倒一滴水滴落来，滴到我身躯，啊当然，滴到脸我就醒起来。啊，咱知影做梦的时阵吼，你爱摸门就去叮当的时阵就是做梦。但是做梦的时，你若无醒起来，无睡醒起来，你就袂记着滴。啊，你爱做梦的时，你都睡醒起来，迄、那个梦你才会记着。啊，这个梦你若无共睡讲了，到时你搁倒去困，啊，搁袂记着滴。所以梦有闹伊个特色。这点水滴伫遮的时阵，我醒起来，但是我做一个足久的梦。所以呢。我用迄点，我会当至少证，我唔敢讲证明，至少我会当想讲，我伊个伫迄个 moment 伫个水滴落去，啊，我个皮肤感觉，啊，我醒起来，正正咧少时间，我会当做一个足 feel like very long 的梦里遐，所以表示梦中的时间和你实在的时间没有 match， OK， 这是用我家己的 experience 来。所以，像讲我前回麻醉醒起来的时阵，啊，我有一个记忆，讲哎，那有听到人咧讲气气，火一气，火一气，咱做麻醉的人拢知影，火一气，讲一句话的时间伫底，一定是伫火入室，伫卡入入，护士要甲你注麻醉的时阵吼，伊迄 control substance， 爱你伫哪卡滴气。伊咧开刀房，开刀房内底绝对无锁物件，因为任何的情形，有 emergency 发生，你袂使讲，哇，我过来找迄个气来咧，或者说出血啊，你要要找一个气，我要来提啥物件 ？Only happen， 所以你用迄个人咧讲的代志，你会当想象讲，这个代志，你的梦发生伫呾，就是呾。所以，遮个物件有法度通，意思我意思就讲啊。这个人，伊死去的时阵啊，伊会记一个代志吼，无一定是伊的脑无咧作用的时阵发生的，可能是救了伊要活过来的时阵才发生的。所以，伊去看伊着讲，伊分身，伊甲解释讲，我分身，我看到边仔的人，啥物人，啊，我尾仔去对照讲，有影叶医师坐伫迄搭遐，伫搞救。迄个时阵，伊知影的，可能是伊醒起来的时阵，伊看到叶医师，伊讲叶医师迄当时在搞我救，
我是安尼来计算啦。那像迄个太，迄个查某囡仔，伊咧讲，伊的车迄个烧去嘛，所以伊烧去的时阵 ，that may happen before she really pass out 的时阵发生咧。但是呢，伊的 interpretation 是讲，我去天堂的时阵啊，去看到火神，所以这个代志，我唔敢讲一定是这个原因，但是我爱讲。你不能用这些来讲说，这些都是在你的 brain 没有作用的时候来证明说有这个 afterlife 的什么啊 ？OK， 啊，脑死不同，脑死就是讲所有的一挂 criteria 啊，一挂 criteria， 脑因为脑死足重要，一个人伊要倒了要你要甲伊个心脏要甲摕起来，要甲创啥？这人已经马上脱无啊！伊心脏还阁跳到好势啊，但是伊脑无去啊！你经过我验嘛无效去啊，所以这人你会使甲摕伊个肝摕迄落接触，但你爱知影讲，这人是真正脑拢无去啊！这代志足困难个啊！哦，这脑死，你判断一个人个脑死，甲即阵有啦有块 criteria， 但是到底这真正会使做即个 criteria？当然啦，不得不采取啦，但是实在是有缺失。OK， next please。OK， 来我即摆看这一个嘛，一出电影。OK， 第八集。In the 1970s and 80s, a possible answer for why near-death experiences occur came from an unexpected place. The United States Air Force had new aircraft, F-15s, F-16s, and those had high sustained acceleration or G-forces. We worked on ways to enhance their tolerance to acceleration so they could gain an advantage position in combat. Air Force Major General James Winery.Studying the effects of extreme G-forces by spinning pilots in a centrifuge. A centrifuge spins around, similar as to when you have an aircraft that makes very tight maneuvers getting from 1G to 9G in a little less than 1 second, which means if you weigh 200 pounds, in a little less than 1 second, you're going to weigh 1,800 pounds. Push it out, push it all the way up, all the way up.Under this kind of stress, the pilots blacked out when the G-forces prevented blood from reaching their brain. This result was no surprise. But then things got strange. 3, 2, 1, pressure. Some of the things that we were finding were seeing a bright light, seeing family and friends,familiar scenes, what would be considered out-of-body experiences, that they were above themselves, looking down at themselves. Winery and his pilots were momentarily deprived of oxygen, but they were nowhere near death. The major impact of Winery's experiment is that it strongly suggested near-death experiences weren't some sort of mystical phenomenon, but the result of extreme stress on the brain.As the brain gets closer and closer to death, the brain starts to only fire in areas which are very, very basic to survival. Closer and closer to the brain stem. It's a very small and very fundamental and primitive part of the brain. So the visual cortex, the back part of the brain, or the superior colliculi, which is considered part of the brain stem, if they are activated,All you see is light. And so to see a light with a lot of darkness around it, our best interpretation is that's a tunnel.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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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无一定做你做跳。这以后啦，恁老师就甲讲啊，我讲你即摆去考试，你有老多意多意见。OK， 这是好。啊，我林教授的写来的写出来哈。科学是与宗教是属于两个不同的领域的哈，不同的对象、方法和目的两者没有冲突。啊，科学的对象是自然界，以观察及实验为方法。宗教对象是超自然的神，与他自然界的关系，以信仰及理性为方法。科学让我们认知物质世界，宗教满足我们的灵性需求。没有宗教，科学是波折的，波折的。没有科学，宗教是盲目的啊，是不是啊？盲目的，啊，这爱因斯坦讲的。Anyway， 我今天讲的是什么？我拄只咧讲的，以后来解说这个代志，但是解说这是一部分，但是呢，并不是一定重要。就是讲，咱用科学安尼解说的时候，我不会觉得我 happy 啦。为什么？这要讲一个另外一方面的秘密，就是讲。咱伫地学，咱伫科学的立场来讲，咱咧爱有一个物件来证明讲真甲假。但是 ，emotionally， 咱咧灵性来讲，我希望有些事情不是这样证明。希望那是我做一些。我听到一个朋友安怎症状安怎，诶，我想讲可能是同，但是我无希望讲，互阮学老讲，诶，像侬足敖诶，即个人我甲你讲一个迄落，伊就我都甲诊断讲，伊是对一搭生癌。我希望那个事情我是 mistake， 我是错误的。同样的，这些事情我们用科学来证明说，恁家大家咧想讲，你迄个。临时状况，你等了上帝，这是无影。我希望这个不是，我没有把它证明出来，我的证明是错误的。我希望这个，迄个是，就是讲，咱伫灵性的需要，加咱伫地学的需要，都两种都要证明。啊，那我的就是讲 ，next 你不要讲。我伫进内底，我的收获，唔是讲要来甲 argue 讲，遐个人写的册是无正确的，大家唔好相信。我唔是要来反抗恁大家讲，不要相信那一套。我觉得从这个 near death 的 experience 内底，我看到的是，这是一个好消息，这是一个好消息。就是讲，至少根据一些资料。表示上，死亡不是可怕的。无论讲你去经验这个代志是真的还是假的，但是至少敢若一趴身的人，有感觉痛苦。所以有经过无经过，有实在无实在，啊，我做嘛就个经验，我看人过身去的时阵，没有一个人除了讲是因外伤、咧流血、骨头碎去的。Otherwise， 大家拢真 peaceful。所以，我唔捌看一个人伫个 terminal 的时阵，伊都安尼痛苦、挣扎。对，也许他在一点时间以前，他因为 cancer 在痛，他在 scream， 他在叫，但是 once in a loss of consciousness， he became very 安详 ，very peaceful。所以死亡。不是可怕的事情，这是我要利用这个机会，用我个人的经验加人的通病来讲，死亡并不可怕。所以这个 near death experience 改变大家想法，就是说让人家变得更有自信，
更外向，更有意义，对人生的目的感更珍惜生命，更有热情、耐心及同情心，在内心的生活上更加注重宗教精神的层次，那是公司。大部分人从来觉得不可怕，死亡不可怕，只有小部分觉得害怕，因为你害怕死亡，所以死亡是一个未变，并不可怕。我期待，我也希望讲有一个 afterlife， 虽然我无法度证明，啊，我所有 information 也无法度通。我是说真正有哦，但是我希望有那个。我学到了什么？死亡并不可怕，我灵相信有灵魂，啊，灵魂的相信来自天生的宗教的信仰，啊，我来讲，我伫科学上，我阿妈细汉的时候，我讲鬼啊，鬼啊，我甲我阿妈讲，啊鬼啊。你要怎知啊？你也当着鬼，你要怎知？是讲啊，鬼吼，离地三寸，行路离地三寸，也无影啦。光照啦吼，无看到影，迄个是鬼啦。啊，我拢毋捌当着，啊，因为读科学了以后，我毋捌鬼无可能啦。我嘛知影讲鬼无可能，但是我的平安是生过，我哪里人无知的？我目睭客气吼，我会惊啦。这是天生的啦，上帝嘛是天生的啦，所以人家讲我你无信上帝，我哪有无信上帝？我足信无信上帝，我是无相信讲对一个上帝才是真正上帝，迄套我无咧相信，我相信。所以一切畅销书的加油天书，不要相信我拄只已经讲了九个没有唯一，这九个的 app 里面每一项成功，它的做梦都无法度通计算这个代志啊，所以用一套无法度证明讲 afterlife。不合科学，足济人吼，一本一本，Dr. Alexander 啦，一直讲我是 neurosurgeon 啊，我是科学家，所以我咧讲的拢安怎，伊得着这个脑膜炎啊。伊讲伊有遐经验，因为脑膜炎是讲伊个脑已经讲无作用啦，但是那输啦，伊都唔敢提伊个 EEG， 讲伊个一个 afterflood 的 EEG， 也是叫伊个 neuro 精神科咧甲 take care 的人提伊个病例出来，伊都唔敢提出来，伊伫咧讲伊是这是科学，这个人，这就是我足不耻的，就是讲你不要说你是科学家，但是你用的方法不是用科学方法。那个是很漏气的事情的，政治的科学探讨，脑的功能，啊，艺术的研究，这是需要的了。OK， next please。所以灵魂的不可能存在，也不必要证明灵魂存在的意义在永生的盼望，不是它的细节。你若细节考虑到到底你的细胞，不如去写个研究考官。这几个真重要的。现在人间找到天堂，哪个不拿我？哈哈哈哈哈！我那比 real estate。这所以吼，控制吼，我感觉对于中国人我无啥迄落，但是对控制我足钦佩的。修身住家其实靠自个天，对你家己做起第二点。你都不知生何必谈死，当然死要谈啦，就是吼，也是讲我头脑也无清楚啊吼，免阁再搞洗心啊，创啥吼，你都做我屁啊吼，你无讲，当然是你无你卡的比你要啦，卡你后尾才进球，你无切掉，你无吊活吊吊的时阵，你讲袂使炒饭，袂使球，啊加死去的嘛，对不对？所以。这个代志唔是讲一句话就会当决定啊！你爱人讲啊，好，啥物精神的时阵不差管，啥物精神才会差管。头脑清楚甲头脑无清楚，这是大代志的分别，大分别爱讲啊清楚。啊，是算啊！你若讲我都已经，逐日拢倒伫像我最近我妈妈迄落，伊倒伫眠床顶，都逐日拢伫遐困啊，逐日拢唔知人，伊个洗身也是无意思，对不对？啊！你若讲伊会当含你搁再讲话，含你笑，含你食饭，真欢喜。搁细心，你嘛是爱来细，对不对？无共的需求，也是无共的决定，袂使用一个讲无细心啦，无客观说明，安尼拢唔对。什么时候状况，什么时候选择，不一样的选择。OK， next please。疼痛、精神方面嘛是爱照顾，由于害怕哈、哦，
个人卫生美容，有个人嘛，遐要装水水，也好看对无？迄嘛是爱决定啊，吼、哦，想不想接受安宁照顾？啊，安宁照顾嘛，再用莫菲用啥物货吼？即下摆有机会甲佫讲吼，当然迄毋是，无一定是我的我迄个范围，我点的。大家怎么样对我？吼、哦，我爱人来看我，我有爱人来看，即嘛是有人为人，有爱人看，有人爱看，对吼、哦。啊，希望亲友纯纯吼，牧师来看我，回信来看我，宁波来看我。你会是安怎样？讲个清楚，哦，啊，啊，希望你甲我念经啊，甲我祈祷啊，啊，话讲无来，我安怎？无共个，伫思想无共个，你着讲个清楚 ，OK。对新人的交代，哦，希望什么人来看我，哦，我迄个，我只册，唔好回来看。哈哈哈哈哈哈！迄个以前的女朋友吼，啊，都无缘吼，伊半暝就走了了去吼。啊！我希望伊看伊一面，拜托，我来叫伊倒来，叫伊倒来，那我来讲一下。还是讲，我身体吼，像我爸甲我太太讲啊，迄阵我咧开刀嘛吼，啊，毋知我会活倒来袂活。我太太讲，身体我以前讲，我袂甲你泡发脾气吼，啊，以前拢无机会，啊，无勇气甲你身体吼。啊，即摆都上袂来滴，加去光了吼，啊，煞还阁倒来，把身都重塑成肌肉，哈哈哈！因为啊，我是一名 member 吼，我要，我是一个足伟大的人吼，我所以你来甲写咧吼，这是比咱要发热啊，啥物货，写咧，财务好。公司的处理啊，阮兜一对半吼，安怎我宝贝吼，你上课有意思吼。OK， next 啊，什么是孝顺吼？大家莫讲啊，普通时拢无要看老爸老母啊，老爸老母要创啥拢无要插伊吼。啊，即摆正经若要洗身的时阵吼，还是讲要吸球的时阵吼，啊，即摆是就无袂要紧，袂包着你吼，你搁啊球，搁啊球，活活较久嘞。OK， next please。山穷水尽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死亡并不可怕，也不是一个痛苦，它是一场生命更美好的体验。所以无论何到，你要过一个轮回，要过再倒来。哦，啊，你若成绩较好，你会讲变过来。啊，遇到道途，你过身了。去天堂，倒伫迄个阿拉伯，迄个啥？啊，我话是21岁，吼，啊，面老也袂了，也袂老，啊，头发也袂白，吼，哎，你话多谢你，谢谢。我昨日在上班，食西餐，我是讲无穿嘞，看到两只人跌倒。哈哈哈！哈哈哈！你那个头像，作为诶，迄个节目，我足多谢，李博士，你先过来，要来甲咱讲西藏的文化，甲西藏的服装。啊，后个月就是13，要多谢。啊，即摆我将来，我即摆有在电脑啦，有在电脑，想要找一个天主教师傅来甲咱讲娱乐课。啊，不难讲，咱会当学得真好。啊，搁再即个，跟预告一个月吼，是迄落咱的传统酒。啊，我对有史上第二个要请一个社会学的教授，也是这个人 ，Richard Mason。伊是差不多1968到1970迄阵，去台湾5年，伊伫啊研究台湾的社会，啊，甲台湾的宗教形态。我差不多几礼拜前去参加过伊个熟识、个见面，啊，甲请讲看伊会当来袂，伊讲会啦。啊，伊伫台湾当然是学华语啦，所以华语啊，我会晓讲啊，英文真好。伊是参加过即马。那教授的东西是三年过一个 college， 跟那个 Roosevelt College 的 provost， 所以特别出关的。哎，我个请来，伊讲咩啦？所以这是预报。
六月的 meeting， 因为我跟阮家己个人 family 的关系，要预期迄个第一礼拜，普通咱拢是第一礼拜，所以我会逐个月来甲你讲吼。啊，即摆有一项代志就是讲，咱这个会是2009年10月29日创立的啦，啊，今年的10月就是拄拄5年，所以我想要做一个较扩大的一个 conference。啊，顶个月伫迄个理事会有讨论吼，啊通过，所以我开始在准备。啊，即摆即个题目是要讲即个要安怎去找迄个生命的意义，啊，可以较 positive。咱有人是讲我较无出名，不过你用各方面无相关方面会当来帮忙。所以我想诶，迄个陈慧婷是有建议嘛吼，所以我想叫你迄个题目叫做向生命说 yes。讲生命，讲 yes。啊，这是根据一本册，是 Austria 一个神经科、神经精神科的医生，伊是犹太人，被关伫迄个 Auschwitz， 啊，甲 Krakow 几位吼，被关伫遐的时，伊因为是医生，所以无个太信。不过伊在看遐犹太人安怎经过，对遐经过，伊才体验讲迄个要。安怎来帮忙人来找迄个生命意义？用迄个做中心啦。啊，台湾一个足好的一个教授赖奇万教授，恁可能真侪人知影吼。伊过去办 review 一本册啦。啊，伊过过去年迄个艺术会来讲，我感觉伊足好，啊，真迄个 open mind。啊，所以我然后我想要请伊来做咱的 keynote speaker。啊，其他我是想讲要请几个对无相款宗教的立场来讲。目前当然要总包括是无可能，因为时间有限吼。所以我第一话，我即马是有请到一个佛教，超定法师要来吼。啊，即、這个我即马在联络迄个佛教，过去本来迄个史蒂奇，因为伊是哦，我即要伫 Orange County 过去啦，史蒂奇吼。我即马在等伊诶，原意思是即个 Orange County Islamic Center 的 Director， 他是中国总统，我感觉真好。啊，即个基督教方面，即个林德明教授吼，啊，搁一位我着找着，要对道不一定是道教啦，道学方面要来讲。哦，王文亮博士，你可能知伫芝加哥，我最近才甲伊联络着，讲伊肯要来。所以我感觉，我若安尼来讲起吼，对无相款的角度、无相款迄个 background 来讲，即个要安怎来找即个咱生命的意义，啊，要安怎来解释？我讲来讲一下，日子是10月25日，拜六，啊，迄个地点正式地点还未 finalize。我是要伫 Orange County， 因为 Orange County 吼。那对这个西方迄个托尔斯那边来吼，还是讲圣加布，还是甚至圣地亚哥来吼，比较会较重心。啊，我即马是联络到一个迄个 conference center， 啊，伊遐会当容纳150个人尔啦，袂当阁超过吼。啊，因足好诶，即个办会的所在，啊，因有迄个各项。那个 audio 设备啊，我感觉真好啦，啊，又不能是外口嘛，正规正常，所以感觉好吧。啊，伊这个 location 吼，那咱创的是无别人嘛。啊，我知影讲，陈医师有甲建议讲，咱不能为看嘛，咱不能为外人做出来，还是讲第迄个hotel 可能会甲迄人客插杂。啊，我感觉这个 conference center 是相当理想。所以我想要伫迄个所在，我要紧是讲10月25日，我那 final 来资料会甲恁通知一下。啊，还佫一项代志是，我有一个过去同学甲我建议讲，恁这个，因为我有寄咱个年刊回来，伊讲恁这個年刊足好，干来欠一项，我是不是会当甲你建议，翻作英文，因为互咱个后代。啊，这是这个，我感觉这个意见真好啦。啊，我们真想要创，总是真好找啦。
所以我一讲话，我就叫大家你做想看嘛，看你有啥物选择。啊，是讲恁即个退休，恁若感觉讲恁要 volunteer 用恁个时间，恁会当来。至少我即摆啊，你也着讲今年十月迄个会，迄、那个我咱爱印一本迄、那个迄、那个册出来吼，印讲煞了印出来。啊，我想要印迄个用汉文甲英文。啊，我是感觉讲即个有意义，咱会当传落咱个后代，所以讲要做些代志。OK， 哦、伊也不过从大概那一百钱条人请恁坐，那无够。迄落啊，无够是再甲我讲，我车底可能也无。啊，即摆大概迄个嗯，要不十五分啦，好不好？四点半。哦，要林副的医师啊，是迄个太太，你记住条表吼。啊，该报名，因为咱爱分知影讲有几个人会当。伊无讲恁会当招，因吼所有准备的拢是菜嘛，啊，拢总是因家己定的食的，啊，因家己即款期间出来做，啊，出来准备啊是迄落火锅，我过去一礼拜我感觉真好，所以。